回来，傻丫头，你放心吧，我不会有事的。你就去书房品茶读诗，等我回来。以后你还替我向夫子写卷答题呢。走了。 背后为师来、啊，怎么这时候睡觉了？醒醒，醒醒！巨龙国的，多谢，记住了，我不叫巨龙国的，我叫常大枪，都别轻举妄动。 但这黑烟是大有来头。我们这么多人，怕他做什杀过去就是。你怎么还喝上了？啊！此时不大醉一场，更无后期。嗯、啊。 这五百年来，大老爷略输修行，不比一枚能够始终与人形于世。每次召唤后都要休眠一段时间，这也太不顶事儿了！关键时刻掉链子，你来掩护，我去接符。 着急了。 出来的，我来助您。胡闹！赶紧回去！你要是有半点闪失，我怎么对得起你娘？我不会有事的，我会保护好自己。现在最重要的就是破了这风眼阵。宗主，小姐，你怎么还是跑出来了？宗主，城中黑烟肆虐，已无可避之处，我只能把他们带到这儿来了。赵宗主，求求你。 救救我们大伙儿吧！老总、啊，救救我赵家军听令，走，走。<在>我们合力破除封印法咒，放老百姓出城。是是。是 贫道帮你做掩护，再跟你说最后一遍，我叫常大将。 记住，否则妖灵会有机可乘。说点能听懂的，用影子心法。 真是高山流水般的默契呀、啊！<laughs> 不要高兴得太早，这黑烟这么多，打也打不完啊！这阵法的关爱在青龙门。青龙门。<laughs> 风还在城里，不能掉以轻心。嗯、<laughs> 一别十年，宗主别来无恙啊。鬼风，你破了奴家的风眼阵法，但怕是这人心鬼日，你无法攻破。鬼风<走>，十年前让你逃脱，今日。 必将用你的尸体来祭奠我的亡妻。<laughs> 还未叙旧，就要对奴家赶尽杀绝。十年前杀了你妻子，十年后我送你们团聚。黑风，今天便是你的忌日，我要为我娘报仇。<laughs> 这就是令爱生的一副好面孔啊，可惜了。童儿，赶紧带百姓出城。我不。不 我要跟你一起亲手杀死黑风童儿。你回头看看这些惨死的百姓，他们也有数。你如此肆意行事，辱没赵门宗的使命，不配做赵家人。爹<天>，我现在以赵门宗宗主的身份命令，即刻带百姓出城。如有违抗，逐出宗门。赵家军听令，在<是><是>护送百姓出城，与黑风决一死战。是。 所有百姓随赵兄弟出城，快走！走话这赵门宗后代是一代不如一代，赵灵燕创下的绝学，后人没有一个能参透。多年前，你们先祖都打不过奴家。 更何况一个后生，赵宗主，何苦对自己如此苛刻？你也尽了你的力。 这镇上的局面，已不是你所能控制的？不如给你个机会，就此逃命去吧。祖宗的家业和名声，就是在这枪上积攒下来的。我掌门宗人，就算把血流干，也不会去寻那逃命的道理。Yeah! 仙子，依我看，此战赵宗主凶多吉少了，他燃尽了体内全部的精元，就为了那搏命的一招。但是黑风可没有那么好对付的。遗憾呐，黑风若是不死，残局收拾起来会很棘手。你这同归于尽的勇气可嘉，但运气差了一点。真正的焰灵闪需收摄心神，断绝情欲。 才得以不留后力，达成赌上一切的必杀之招。你虽耗尽全部精元，但内心仍有牵挂。可惜了，心念一篇必杀之刺也就少了些力道。安心去见赵如燕吧，快走！啊、我求了宗主，我 你便是虎子，你认得我。来，奴家与你过过招，不可轻敌。 一直和他兜圈子，究竟暗的什么剧情？跟我 冰块，冰块，冰块。我看你这相貌也就平平无奇吧，真不知道他看上你哪一点了。 起码还是有的，但是没想到这么不经打，罚了。小的斗胆占仙子一个便宜了。 何大费周章的来试你？你身上究竟有何特殊之处？这就是你的内心？是人心中都有恐惧的东西。为什么这里什么都没有？如此平静。我以梦魇为食。 人心中恐惧的东西，便是我力量的来源。越恐惧，我力量便越强大。任何人都逃脱不了内心的恐惧。我倒要看看，你内心恐惧的东西到底是什么。 有意思了，胜负未定。哎哎哎！一块，一块，一块！起来，没事吧？ 我，我也是，是、嗯嗯 <coughs>，你还没死。我身为药师，就算是死，也要把你除去。药师的头衔就这么重要，不惜让你以命相搏。药师 <coughs> 不是一个职业，而是一种信仰。 只要我还有一口气在，我就要坚持我的信仰。那我现在就终结你的信仰，你在黄泉路上再思索它值不值得。 些天地不仁，容不得弱小的人呢、啊。你们赵门宗，怕是从此要绝后了。 这赵家枪法果然名不虚传，今天可是大饱眼福了呢。看来年轻的一辈还是应该好好磨砺磨砺呀、啊。百年不过弹指，想起本座目睹赵灵燕俊朗枪法的时光，仿如昨日。赵灵燕，他比这还强吗？萧壤之别。我还以为那不过是市井间添油加醋的演绎呢。 看来这赵门宗真是没落的厉害啊。在这天地间，英才本就难得。仙子这就走了。收尸的戏码有什么好看的？接下来该我们登场。仙子明鉴。五百年了，又是这一招，又是这一招。啊